最美烧肉店，不是亚洲最好吃，是亚洲最美。对。到一个餐厅不是应该吃最好吃吗？对吧？怎么会是我这餐厅最美？大家真的会花很多的时间，就是为了吃一顿美食。你还不知道它是不是美食？有人等，有等的道理。就是啥？我去吃，我就是小狗。那今天呢，就花出大手笔，请优爸一起来吃台南有名的烧肉探佐麻里府前店。有了，来了！哦。结束了，这就是传说中的3秒。又来了，还有爸爸和妈妈。好了吗，摄影师？现在呢，客家穷媳妇微微带大家一线报道啊，据说台南人都风靡的烧肉，我也不懂烧肉到底是什么东西。那今天呢，就花出大手笔，请优爸一起来吃台南有名的烧肉探佐麻里府前店，大家来看一下啊，看一下镜头来，跟过来，来，看到了吗？现在的时间呢是，哎呦，我的发型吹乱了。今天呢是礼拜四的中午，大家不都应该在吃工作餐吗？中午11点半，已经有很多人在排队了，让我一探究竟。那我们就一起去看一下吧。播音在线。看这个探佐麻里烧肉店的这个外表啊，看起来呢就不是一般人来吃的。今天呢，我跟优爸也是开私家车过来的，开着我们的小电动摩托车过来吃高级烧肉。看到了吗？现在很多人都已经在排队等位了。这家店呢，其实每一次经过的时候都是有人在排队的。哎，日常经过的时候也只有羡慕的份儿。哈，12号，太夸张了。工作日的中午，我们已经等位到12号了，而且是不包括已经预约的哦。不包括已经预约的，对，夸张。Hello everyone， 现在呢已经过去半个小时，我们还在这边吹风。哎，这样好像带了一个儿子过来吃烧肉哎。大家跟着我一起来想一想啊，现在的感受呢就是又渴又饿。他们是不是有这种类似的套路啊？就是哎，不要挡到我。这个套路呢，可能就让你等到你浑身发软、腿脚无力的时候，吃什么都香。所以它的评分特别高。这叫做饥渴营销。台湾男人果然有才华。传说中的烧肉呢，就在我的心里扎根了，这个心里直痒痒，直到现在我都要饿死了。我如果一会儿瘫倒了，记得帮我叫119，谢谢。想必呢正在收看视频的你们也是等了半天，这个烧肉什么时候才能吃上？既然都已经等了这么久了，也就再等一会儿吧。啊，稍后见，拜拜。刚刚你去问那个服务员还有几个？我们是12号，他跟我说现在的7号，不含先前预约的人的话2点钟估计才能吃上吧。我觉得应该3点半前能吃上吧。我觉得可能要先预约吧。不行，我不要放弃。为什么？我都等到这么时候了。经济学有一个理论叫沉没成本，你花这个东西你觉得不值得了，那就走了呀，你要再投那么多干嘛呢？台湾有没有一个词叫做苦逼？现在呢，我和优爸的这个状况就叫做苦逼。我们正在门外苦逼的等待，那我也不甘示弱，要摆到一个特别性感的 pose， 让里面的人看到我，成为这个探佐麻里史上最靓丽的一个等位人。绝望的眼神看出来。其实，在台南啊，对于美食等位的这件事情是习以为常的。大家真的会花很多的时间，就是为了吃一顿美食。你还不知道它是不是美食？有人等，有等的道理。就是啥？这些都是执念的人，这才是人间。优爸已经沉不住气了，一直在跟我说，哎，不然我们去吃那个丹丹汉堡怎么样？麦当劳都可以，麦当劳都可以。可是我们已经花了1个多小时在这等了，我就要等，我等到底。啊，陪你等，陪你等。优爸，我去问服务生了，我问他，不然我们今天就晚上来，我们预约晚上。他说满了呢，那明天。
明天全部满了呢，后天全部满了呢，大后天也全部满了呢。然后我现在拿到了他们的菜单，给你看一下。哇，你看它这个已经完售了。所以烧肉的贵与便宜在于什么？牛肉啊，烤其实都无所谓的，烤工也很重要啊。哎，它有这个很特别哦，叫乌鱼煎，乌鱼煎。乌鱼煎这个很难烤。哎，这个还可以啊，价位。这个东西啊，我有一个朋友，他们家就是东港的，乌鱼就在那个地方就是捞上来，这边最多的。这个玩意儿一般台湾人不吃的，他们要丢掉。就很像是我们大陆不吃鸡屁股一样。对，味道很重。腥味吗？还是臭味？臭味，腥味。它该不会就是乌鱼的屁股吧？我不知道，反正就是某个地方。哎，但是要经过比较好的处理之后吃，然后才还可以。以前反正我以前在台湾住的时候，很少会卖这个东西。我们决定愿赌服输，这种要等2个小时，我没有这种耐心，我觉得不值得。我今天想冰豆，还是没有吃到，并且不想再吃了，不想再吃了，一辈子都不愿意吃。如果想吃炭佐麻里的话，一定要提前定位。如果你真的是想现场来排的话，不要现场来。刚才呢，它的门口有立一个牌子，叫做亚洲最美烧肉店。不是亚洲最好吃，是亚洲最美。对。到一个餐厅不是应该吃最好吃吗？对吧？怎么会是我这餐厅最美？是不是？不好意思，最美啊！你看你的背景现在多美，很多小鱼都在自由动。但是没有不进去啊。绝对不想再体验一下了吗？不想，我这个人不想再花任何时间在这家店上面了。OK。今天呢，我预想的情境就是穿得很贵妇，优雅的走进烧肉店，一口一口的吃我的日本和牛。结果现在的遭遇就是这样。Later。来到我们这个马里烧肉隔壁的10分钟车程的丹丹汉堡，大家看一下，没有排队，因为已经过去饭点了啊。对啊，现在时间应该是下午茶吧。丹丹汉堡我和优爸都没有吃过哦，我们也是第一次探店。这是什么？这是三杯鸡堡加大杯糖跟奶茶，这里200元，然后这鸡肉跟200元。在优爸饿了2个小时之后呢，我们终于吃到了我们的午餐。这不就是应该的吗？这个口味很特别，3杯鸡味的，第一次吃到哎。你知道台湾的本土素食这种餐点里的有2个龙头，叫做北瓜南丹。北瓜是什么？你也吃过？台北顶呱呱，那个地瓜薯条很好吃。对，那是他们的招牌。哦。那南丹就是丹丹汉堡，怪不得好像看之前的 YouTube 介绍丹丹汉堡都是台北、台中过来的，专门来台南吃丹丹。是的。为什么叫台北顶呱呱呢？加一个呢？这个就是有像我们这种年轻人才知道，因为中间一阵子在台中出现了另外一家顶呱呱，叫做四福顶呱呱。哦，冒牌货。我也不敢这么讲，因为我在那边打工过。这种梗就很像是我们中国，你今天逛哪个店啊？逛 MUJI 就是日本的，逛无印良品就是中国的。但这种笨男人就很不擅长开这种包装，看来就是没有经历的男人。我姐扣子很厉害的，后来就单手，还蛮大一颗的。对，有三杯鸡的味道。有了，来了。哦。结束了，这就是传说中的3秒。有啦，还有3杯鸡的味道在里面，锁在很里面。它其实还是有一些水分，你看补给，有一些汤汁呢。对。我必须说，确实比麦当劳好吃，那还是好的。我觉得比麦当劳好吃，大家可以来尝试一下。这个呢，就是传说中的香酥米糕，大家看啊，它的长度、粗度，我怎么觉得有邪恶的联想呢？
哎，这样吃很不雅哎。你的嘴型要注意，不然我觉得可能会被黄标哦。哇，那很厉害。真的吗？它绝对不是你看上去那么猥琐的样子，它是一个有内涵的大宝宝。好棒棒啊！而且你看它里面，它其实就是台南的米糕，但是它用炸的方式，外皮很粗，但是很薄，超级薄。很黏很湿润。怎么我觉得比粽觉得更子还好吃邪恶了呢？很黏很湿润这句话，这应该是到结束之后吧。掉地上的东西不能吃啊！几岁的人？哎，你要节省呢。你妈有没有跟你说过粒粒皆辛苦？它是在米糕里面的料，一点都不含糊，肉啊、菇啊，还有洋葱头，红葱头，很台湾。哦，我喜欢吃这个，这个是28块钱，好棒棒！好棒棒哦，大棒棒，好棒棒哦。好，优爸已经残暴的把这个鸡腿打开了，看外表不出感，大概这么大啊，啊，大概看到了吗？啊，好残暴哦！哇，顶尖食物链的人类真的是很可怕呢。我吃到了肯德基的味道，而且不是现在肯德基，是肯德基刚到台湾的时候就这个味道。所以现在肯德基变得不好吃了。是的。你第一次吃到肯德基是你多少岁的时候我15岁的时候， ？15岁。对，就上高中的时候，那岂不就是吃到你童年的味道了？我当时觉得最好吃的肯德基鸡腿，麦当劳不行，麦当劳薯条，但这个是早期的肯德基鸡腿味道的那个哈拉脆鸡啊，少年街知道的，这个鸡腿的售价是39块钱，是，它的肉质很鲜嫩，对不对？不油腻。我觉得他们家的用油用得很好。虽然说我已经吃了这是第2个油炸的了，但是没有就是恶心的感觉。哇，名不虚传，而且不需要等位啊。但他每天早上还是在排队的。排队是合理的，但是你知道排到什么2小时这种，这2家最大的区别就是这个属于是快餐。你刚刚看到那个探索马里他们在享用那个餐食的时候，恨不得一屁股坐到晚上，吃一口还要说看窗外的风景多么美，看那鱼游得多么的跳跃。你看他满脸洋溢着那种笑容，舌头的涌动。啊不，真的。现在呢，我已经把丹丹汉堡的马吉棒打开了，再淋上它的这个酱油膏哦。哎，酱油膏是淋在这里吗？把这个黑糖打开，刚才淋错了，淋成酱油膏了。但无意之间发现酱油膏也挺好吃的。看黑糖，台湾的黑糖真的很厉害，黑糖已经成为台湾的一个品牌代名词。马吉哦，蘸一下，看一下啊，看到吗？我闻到黑糖的味道。你闻到了，那么远都闻到了。啊，哇，这真的很好吃。这个女生当下午茶，我觉得我可以吃5盒。太夸张了。那优爸尝一尝。它这个马吉做的很好哈，不会粘牙，也不会硬，所有都刚刚好，恰到好处。只有一个小问题，说太娘了，太娘了，是男人的零食。太娘，太像兰花指吃啊。这种盐酥鸡耶，对呀、还有肉，哇，看起来好丰富哦！哎，这个一碗汤喝完应该就饱了吧？就1、2、3、4、5、6块，3块盐酥鸡，3块肉。
先喝汤，羹怎么样？柴鱼汤底啊，对，只能说跟其他比起来还是比较普通的。及格。肉羹可以忽略，优爸说的啊。你最喜欢的是哪一个？我觉得炸鸡那个鸡腿好吃。我选不出来，我觉得都挺好吃的。对，就除了这个羹之外，我认为其他的都是蛮好的。嗯。我们出来了，餐盘呢也刚刚整理好。在台湾生活过之后呢，再回到大陆，发现不太习惯吃完快餐之后把所有的东西都放在桌上。但是呢，当我收的时候，所有人都有异样的眼光来看我。哎，他为什么自己收？你会被骂啊？是不是要让别人没有？哎，我还真的被我几个朋友说，哎，他说你不要收，你收这个干嘛？你留给服务员就做好了。哎，你有被骂？有，可是我朋友说你收了之后，服务员就没工作了。当时就一脸问号，想说，我为了要让服务员有工作，所以我就应该养成坏习惯。这也不算，这应该不说是坏习惯，我觉得就是整个这个环境的风俗啊。虽然没有说它上面有写自行的整理啊，或者说餐盘的摆放处啊，回收垃圾啊，还有不回收的垃圾啊，其实都是有的，就是没有人在做而已。对，该有的都有。该设置的都设置了，只是说大家都没有按照这样去做，反而说，哎，我回去按照套路去出牌，就被大家说。那我们今天的午饭就到此结束了，现在的时间呢已经是2点多了。那喜欢我们的影片，记得点击一下订阅，按起你的小铃铛。希望大家可以多多的在留言下方互动，特别是吃过探索马里的朋友，告诉我一下我们好不好吃。我看看能不能耸动起来优爸，再去勇敢的尝试一下。他现在对探索马里有一种绝望感。我去吃，我就是小狗。优爸去吃，永远都成不了小狗，因为他要变，他也是一只老狗。那么下期影片再见吧，拜拜。我是优妈，我是悠悠。如果大家喜欢我们的话，记得下方留言哦。